好，我们今天要学的歌是一首非常经典对唱歌曲，就林俊杰跟蔡卓妍的小酒窝，很背书的感觉的。好，那这首歌其实它还蛮简单，它难度不高，所以它非常适合大家可以初学者同学可以把努力把它练起来，加上它最重要的是它很好听的。OK， 好，拿出一样，拿出 keyboard 夹，夹第三点的地方，这个是降E调的。哎呦，没有，刚刚没夹到，所以一定要记得哦，当你夹好E调夹之后，一定要确定这样子才开始弹，声音都背错了才开始弹，不然你可能练了半天。声音都不对，对，这样就很可惜。OK， 好，首先第一个圈，我们从主歌前奏开始，先是 F， 然后 C F， 然后就是抓一抓二一二二二一二抓二一二一二一二抓二一二一二一二抓。好，先主歌咯，主歌很 C， 去用 B F， 好 G。C， 然后是要 B， 然后 F， 好，再来这个地方呢，有一点不一样，是 G 跟 C， 然后这边是两拍两拍。那这首歌的主歌呢，只要是四拍的和弦，我们就是 T 一二三，一二一，两拍和弦我们就选 T T 一二一 T 一二一。好，是不是觉得很简单呢？那我再简单的做一次给大家看哦。我还在寻找一个吉他。和一个用三一二一 C 一二三一二一一二三一二一 F 一一二一 G 一二一 C 一二一，很容易感觉。好，再来换女生这段，它和弦是 A m i seven E m i seven F 两拍换 G， 好 C 四拍，啊 A m i seven 四拍 E m i seven 四拍。F 四拍 ，G 四拍，好，那做一次喽。幸福，然后右手四拍，这都一模一样。幸福开始有找，你觉得容易感觉 ？F T 一二一 ，G 一二一 ，C 一二三，一二一 ，A my seven， 一二一 ，E my seven，F， 然后 G， 一二三，一二一，再来就是副歌喽。好，副歌和弦一样 ，C G 两 B A my seven E my seven F 两拍换 G， 两拍换 E my seven， 两拍换 A my seven， 然后 D my seven， 然后 G， OK， 然后第二，这是第一小段，那我一样，第一小段先做一次给大家看。第一小段我们在副歌的时候呢，刷法呢，我们是抓一二三，一二一抓一二三，一二睡不着。想念你的微笑，嘛抓一二三，一二一 ，OK。然后这边两拍地方一样哦，我们都是用 T 一二一弹的啊。你不知道你对我多么重要，有了你生命完整的刚好。嘛都是 T 一二三，一二一或抓一二三，一二一，你们觉得大家都一二三，一二一的感觉？好，那副歌第二段的和弦是 C。需要 B A my seven E my seven， 啊 F 两拍换 G， 两拍换 E my seven， 两拍换 A my seven， 然后 D my seven 两拍换 G， 然后 C 四拍，然后这边 D my seven 两拍，然后 G， 然后回到间奏 ，C 间奏一样 C F C F 哦，好，那一样第二次的副歌的第二小段，我们一样是键吗？一二一抓一二三，一二一抓一二三，一二一抓一二三，一二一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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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抓一二一抓一二一抓一二三，我永远陪你到老。我觉得非常容易感觉。在寻找一个依靠和一个拥抱，谁替我祈祷，替我烦恼，为我生气，为我闹。
不怎么难。对啊，这样如果你开始在练歌的时候，或者你们在表演，你像两个人想表演这首歌，你们不一定要只有一把吉他哦，你们可以两把，两个人都拿吉他，一个人弹我们刚刚教的这个版本，另外一个人可以试着弹加一格，我一样要先加好，像这样的版本。那小酒窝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我每天睡不着。想念你的微笑，你不知道你对我多么重要，有了你生命完整的刚好。像我自己呢，我自己编歌我比较喜欢用低调的和弦来编词法，那这会跟我弹歌的习惯会比较类似。像你看我们刚刚跟那个同学在合唱的时候，我就觉得 KK就那个指法我就不太喜欢，因为我比较不喜欢弹 C 调的指法，弹伴奏的东西，我比较喜欢弹这样子。可是为了大家教学比较简单呢，让他比较容易看得懂，我们都会选择用 C 调的，大家看。那如果你还是觉得你找不太到自己怎么样调线适合自己，对吧？每个人都会有个不一样的调线，不会，所以每个人弹吉他感觉都应该是不一样的，因为这是关于音乐，关于自己主观的感觉的东西。那如果你一直找不到方向，同学，那欢迎来听音乐找我们哦，我们都很乐意帮助大家的。就这样子啦，拜拜。